外围的雨带跟水汽逐渐一波一波的进来。在下午过后呢，北部地区的雨量也开始慢慢大起来了。下午1、2点之后，这些陆续进来的回波的时雨量都有到达20几毫米。那另外结合一些午后热力的作用，像在中部的山区还有南部地区，也有一些比较大的雨势出现哦。台南的时雨量也曾经达到40毫米哦。今天晚上到明天，北部地区还有东北部地区的风雨影响会最显著。那另外在中南部地区预计今天深夜到明天白天之后，降雨的情况也会慢慢在增加，尤其是中南部的山区哦，在明天雨势会越来越明显哦，请大家要特别注意。今年第9号风台利奇马目前以强烈风台的强度持续向台湾来，伊的7级的暴风范围已经达到250公里。暴风范围伫咧今仔日半暝到明仔载透早，都有机会接触到台湾的路面。爱特别注意的就是利奇马的水汽，就是雨量会真济。明仔载西半部甲东半部拢会出现了毫雨以上等级的落雨量，尤其是北部地区，也搁有中南部的山区，雨会落真大，所以提醒民众一定要做好防台准备。除了风台。